今天汤克还没扯清楚，你怎么又扯上个林州？我跟林州又没有什么关系啊。那你晚上不回宿舍，我肯定要关心你啊，这才是好朋友啊。我知道了，梅子对我是最好的。梅子，那我问你，有什么样的方法能缓解大脑的紧张状态呢？那还用问呢、啊、玩呗，什么样的玩具刺激就越能放松紧张的心理状态。我知道自己该怎么做了。你去哪儿啊？我去看看那里。什么？你让我学外语，而且还是俄罗斯的语言？对，你必须要学啊。那这个是最简单的俄文口语绘画。我为什么要学俄罗斯的语言？你是猪脑啊？俄罗斯的首都在哪里？你才是猪脑子呢，这是人人都知道的，俄罗斯的首都是莫斯科啊。你是不是要去莫斯科啊？你是说我去俄罗斯参加小提琴比赛？现在明白了，我要在最短的时间里教会你俄语。可是我还是不明白，我学俄语有什么用，而且我还不一定去得了莫斯科呢。你是猪脑啊，有备才能无患。我们来设想一下啊，如果你要是去了莫斯科，如果你又在莫斯科小提琴比赛中得了第一名，要是真发生这样的情况，你怎么办？这是不可能的事情，我怎么可能去得了啊？没什么不可能，应该说一切都有可能啊。我替你想过了，如果你得了第一名，肯定要说话了，用中文说的话他们肯定都听不懂，要英文说呢又太公式化，但是你要是用俄语发表得奖感言，肯定全场轰动。我这个设想是不是很棒？看好啊，现在跟我简单的来念一下。阿金德娃Jevich Wasim Jevich Jesach。 哎，圆圆跟练完琴啊？啊、哦、你也是啊。嗯，哎，对了，有件事情我想不清楚，那个甜甜怎么会跟汤克搞什么出租女友？我也觉得很奇怪，可我奇怪的是他跟以前啊完全不一样了。大家在一起三年了，我现在越来越不了解他在想些什么，他做事情也是神神秘秘的，让人猜不透。你说这人怎么就变得这么快呢？明明，你知道甜甜再变也不会变成什么样的，人的本质是不会变的。我们的四重奏也该排练了吧？我没有时间，钱老师还让我准备参赛的曲目呢。明明，四重奏排练能用多长时间啊？你顾我们大家的利益行吗？大家的利益行啊，只要唐甜甜有时间，我软绵绵一样有时间。哎，甜甜她刚才背景音去哪儿了？你知道吗？她，你找她有事儿啊？背着我练琴，一心想打垮我。其实只要他明说就好了，没有必要背地里跟我竞争吗？你说呢？真是无聊。阮绵绵，我倒觉得是你变了，你变得爱计较了。同学之间有竞争是很正常的，这也是一种激励。你要是对甜甜有意见，你可以直接说，这才是真正的朋友。阿静，阿静。
Drastvi。对对对对对，笨死了，卷舌音都不会，你怎么那么笨啊？你饶了我吧，这个我实在是学不会，这发音太绕口了。很难吗？难什么？你以为你是在自学啊？哎，我可是没收你学费哎。为了什么？为了让你为我服务，还为我争口气。真正的成为软绵绵的对手，而且打败他，懂吗？我不干。阮绵绵不仅是我的同学，而且还是我的好朋友，我不会因为你而破坏我们之间的友谊。走啊，走啊，走啊！别忘了，我们还有协议。第三条吗？对。其实啊，我就是想把真实的用意告诉你。我真会让你打败他吗？你也不可能打败他嘛。我让你所做的一切，只是想激励他，因为啊，我要让他以后知道，我喜欢他到如此狂热的地步。哎，愣着干嘛？快拿起你的小提琴给我拉，去拉两个小时，一分钟也不要停。还有，等会儿再给我背20个外语单词，一个也不许错。去啊，快去。哎。你还没手机吧？嗯，怎么样？我不要。你以为是我送给你啊？别自作多情啊！我是看你没手机才借给你的，目的是为了能把你随叫随到。雇主给雇员用手机啊，就是为了要提高工作效率。我每个月可以支付你100块的电话费。多出来的你自己解决啊！你呀，还真丢人，都大三了，连个手机都没有。也难怪，你既没有男朋友，也没有什么社会交际，买了手机啊也是白买，最多也只能当个摆设。哎，怎么不拉了？快拉！我可以为你拉琴。也可以接受你借给我的手机，但是我有一个交换条件。你说，尽管你没有资格跟我谈什么条件。你追求阮绵绵已经到了这么狂热的地步，我可以帮你去激励他去和他竞争，但是你自己也要努力啊，努力成为一名外交官。我说的对吗？就知道你回来找我，师哥，你今天好些了吗？没有什么好，也没有什么不好。明天是周六，你有空吗？不管你有没有空，反正我要带你去一个地方。就这么说定了啊。什么地方？明天你就会知道了。今天的课就上到这儿了，同学们下课。金浩，姓金的，我有话跟你说。什么事儿啊？明天周六下午2点体育中心见，要不然别人还以为我怕你。谁说你怕我了？喂，你说话可不可以轻一点？要不然大家还以为我怎么着你了。什么怎么着我？你敢怎么着我？今后我告诉你，你欺负过我没那么容易就算了，在我崔梅子的字典里没有那么便宜的事儿。我那个大家不要误会啊，那我怎么可能会欺负他呢？我们只是打了一个赌，他打输了，然后呢又不肯喊自己是猪八戒的媳妇儿，是他耍赖啊。金浩，你再胡说。好，金浩，别跟他废话，还有媳妇儿等着你啊。哎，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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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甜甜，我们是3年的同学，也是无话不谈的好朋友，可最近我们的话越来越少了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
说，你别生气。我当然不会生气了。我问你，你是不是暗地里嫉妒我？嫉妒？没有啊，我为什么要嫉妒你啊？绵绵，你不要想太多了。你不要否认，不要逃避，我说的没错，你就是嫉妒我，因为乔老师喜欢我，因为我琴技比你好，还有我就不说了，你心里清楚。绵绵，我真的没有嫉妒你。如果是在琴技上和你竞争，那完全是我对自己的鞭策，你别误会。甜甜，我们四个是从来没有秘密的，可你最近也不知道你是有意还是无意，反正你的秘密是越来越多。你别误会啊，我指的不是你和谭克，而且我对你们之间的事情也不感兴趣。我说的是你报名老才大赛的事情，我希望是从你嘴里知道，而不是去看报名表。我们可以明着竞争的嘛。原来是为了这件事情啊。那是我这次疏忽了，我下次一定注意。但愿你是真的疏忽了。是真的。你知道吗？我最近总是有一个特别奇怪的念头。这个在我眼里不起眼的你，现在却成了我强而有力的竞争对手。你说我有了这种想法，我们还能成为好朋友吗？其实，有时候我也会把你当成竞争对手。但是我认为是竞争对手不要紧，只要不伤害彼此，就能成为好朋友。你的啊。喂。喂。是谁啊？这个手机，不太。我帮你看呢、啊。坦克，是坦克借你的？甜甜，坦克为什么要借你手机？哎，你们俩关系是不是又进一步了？哎，小小。你看清楚，这又不是什么新款手机，这是已经被淘汰了两代的手机。就这种手机，满马路都捡得到。我告诉你啊，这根本就不是什么款式不款式的问题。男人送女人手机，或者是借女人手机，只说明了一个意思，就是希望跟这个人保持非常密切的关系，懂不懂？你们说，这能是那么简单的问题吗？小小，我觉得问题就很简单嘛。你听我说，现在手机已经很便宜，大家借来借去很正常嘛。你千万不要胡思乱想。哪怕甜甜她是在跟汤克交往，也没有什么不正常嘛。汤克又不是你、我，或者是梅子的男朋友，他们完全可以正常交往嘛。如果你也想跟汤克交往的话。我同样可以帮你介绍啊。喂，谁啊？你是谁？你是汤克？怎么会是汤克？你打电话来干嘛？哎，你这个人很烦呢。什么？你找谁？你再说一遍。好，他就在我身边。小小，接电话，汤克找你的。看来你们之间也很密切来往啊。哎，你看我干嘛？犯傻啊？快接电话！喂，汤克，你找我啊？嗯，有空有空，真的。
好，一定。嗯，没问题。拜拜。哎，汤克找你干嘛？不告诉你，我跟汤克之间啊，也有小秘密。嗯，甜甜，嗯，今天中午有场好戏，你一定到场。嗯，你看我怎么整心机那小子。我今天有事情不能去。嗯，你也有事儿？嗯。你们今天怎么都有事儿啊？小小去跟那个汤克约会，哎呦，你看把他给美的。甜甜，嗯，你也去约会啊？和谁啊？你别误会了，我不是去约会，我是去游乐场帮别人治病。你干嘛这样看着我？我说的是真的。好了，我先走了，拜拜。哎，你说，昨天为了跟你出来玩，我一个晚上没睡好。哎，你看我今天穿的这身衣服，哎，你们快一点啊！没想到你还跟你是同色系的，多配啊！哎，先给我拿，先给我拿。这样，等会儿去哪里玩？哎，那边，那边都可以。你想玩什么就玩什么，都行啊！哎，你去了没？行行，票买好，走吧。等一下，他汤克。小小，来这种地方玩啊，也就汤克想得出来，有点委屈你了。你等下次，下次我带你去美国的迪士尼去玩，让你使劲玩，尽情玩，想玩什么玩什么。跟你去迪士尼乐园啊？我还情愿跟汤克在这里玩呢。汤克，这里其实很好玩的，我们去的，走。换你嘛！哎，这里有挺多玩的东西，还有儿童游乐场呢。你把我带到这儿来干嘛？今天是周末啊，带你出来透透气，放松放松。走，汤克，你去那看看，等一下玩什么吧。小贾，汤克呢？一会儿他还有事情，就让他先走吧。什么？啊对，我还有个约会啊，你们慢慢玩，我先走了。哎，啊，你走，我也走。哎，那你们就都别走，你们都走了，我这票不是白买了吗？你们不坑我吗？哎，哎呦，我问你，你说你还约了一个人，是不是约了甜甜啊？哎，你这人还真有意思，都约了人家出来了，还约唐甜甜。哎，你不是说你有女朋友了吗？今天怎么不约了呀？哎，咱们四个人成双成对的多好啊！好什么好啊？汤克既然约了我，就不可以约别人，要不我算什么？电灯泡啊？那我算什么呀？电灯泡呗。石哥，一起下来玩嘛！陪他来玩还是我陪他来玩？师哥，我们一起攀岩吧。还是你玩吧。那好，我先攀，你再攀。汤克，我们玩这个吧，这个好玩。啊，我肚子痛。肚子痛？怎么会现在肚子痛呢？啊？没事吧？哎，他没事，我陪你玩，走，来走。
哎，汤克他今天是怎么了？怎么老跑厕所啊？都是为了我。为了你？啊，不不不，是他今天有问题。什么问题啊？都是哥们儿，我得替他保密，不方便告诉你。厕所，你身体不像那么差的样子吗？啊！哎呀，你就不要管他了，咱们俩去玩啊！走走走走走走。没汤克还有什么好玩的？哎，汤克，哎，汤克，我跟你说，我。啊？那不是甜甜和林州师哥吗？他们俩怎么会来游乐场玩？哎，你不是在跟甜甜约会吗？怎么他跟你表哥在一块儿，你都不知道？哎，这，哎，这汤克到底喜欢谁呀？是阮绵绵还是唐甜甜？当然是阮绵绵了。不过你看他今天主动约我出来，就应该知道他对我啊也是有好感。哎呀，那是我让他约你的，因为是我想见你。什么？你就凭你想追我，没门！哎，你父亲的曲子非常的幽婉凄美，我很喜欢。师哥，你能帮我一起完成这首残曲吗？这是我父亲留下的遗愿。师哥，你刚刚在攀岩的时候很自信，很勇敢，让我看到了你另外一面。你在学校的时候一定也充满了朝气和活力，我希望现在能看到以前的你。哎，你们两个怎么回事啊？不想玩了。那我也不玩了。说不玩就不玩了，我买的可是通票，这不是浪费吗？你南克，咱们两个可是约定好了，否则咱俩之间的事儿。知道了，知道了啊，上洗手间啊！哎，又上！师哥，对不起啊，我去接一下电话，一会儿就回来。喂，怎么这么久才接电话啊？什么？你是不是在学校？你在游乐场？你跟谁在一起啊？啊，我问你啊，我给你的作业你做完了没有？对，我要你背给我听，就现在，此时此刻，快点，我不想做这第二遍啊，快点背给我听，就现在，快快快。行了行了啊，你也别练了，休息一会儿吧。练那么猛，难不成你想减肥啊？我看你身材还不错嘛。谢谢你的恭维啊，我不是想减肥，
我要和一个人比赛，他是我的仇敌，一会儿我一定要打败他。仇敌？谁啊？不，我的意思是，照你这么练下去，不出半年你就是国家冠军了。真的？景浩，你来啦。你还不练习练习啊？一会儿我们就比赛了。你笑什么啊？对不起啊，不是我不愿意教你，只是你要我教你打败我师兄，那是不可能的。怎么，想找个高手偷偷学习，准备打败我？可惜啊，本校唯一的高手就在这儿。等等，我看你是口不服心也不服，这样吧，我来教你。你教我？你呢，自尊心太强，说教你呢肯定不愿意，算是我们切磋，我帮你增长球技，期限呢到这个学期结束。那么你欠我这三声猪八戒的媳妇呢，可得让先欠着，不过等学期结束之后我们再比赛，你要是还输的话，那么你喊的方式可就要变一下。怎么说？那就要让你站在教学楼的楼顶大声的喊，我是猪八戒的媳妇儿，而且呢要从太阳出来喊到太阳落山。太阳落山？喂，我这个下去，我这师哥，我想求你帮我完成这首曲子。这一步，你始终是要跨出去的。我相信，你一定有战胜自己的勇气，而且我也相信，你会完成我父亲留给我的残曲，完成我父亲的遗愿。是，你怎么了？音乐，他并没离开音乐，我听得出来，这是他创作的。乔老师，你喝多了，我。放心。啊？我肚子饿了，你陪我去吃饭。
张老师，张老师。你是我的学生，阮绵绵，对不对？是啊，乔老师，我是阮绵绵哦。阮绵绵，你知道我为什么要禁止我的学生谈恋爱吗？我给你讲个故事。好啊，乔老师，我洗耳恭听。很多年前，也是在一个音乐学院，两个男生同时喜欢上了一个漂亮的女生，可这两个男生又是好朋友，他们就在友情和爱情之间挣扎，最后他们私下约定，谁能够考上那个女孩想去的那个国家的一个音乐学院，剩下的那个就自然而然的退出，因为那个女孩的梦想就是去那个浪漫的国家。乔老师，那结果怎样呢？是不是就按照这两个男生约定的那样啊？哎，乔老师，我来。这个故事很老套，但结局却很残忍。毕业前夕，其中一个男生考上了那个国家的音乐学院，但是他的好朋友，他甚至私下哀求他，要他把那个录取名额让给他，好成全他俩到那个浪漫的国家去。那后来呢？这个男生有没有让出名额呢？肯定不会啊，因为这关系到他事业和爱情双重利益的。哎，不对，如果说结局很悲惨，那就不是这样啊。哎，是不是乔老师？我跟你讲，千万不要相信爱情和友情，记住，事业才是最重要的。老板。算账。乔老师，你的衣服。乔老师是在说他自己的故事。有这么好的才能，如果就这样被埋没，那太可惜了。师哥，你终于战胜自己了。对不起，我现在还不能完成你父亲的残躯。没关系。哦，听说你已经报名参加选拔赛了。你要努力啊，加油。哎，绵绵，你站在这儿干嘛呀？为什么不进去啊？我不想见搞阴谋诡计的人。哎，绵绵，你说谁呀？谁搞阴谋诡计了？你脑子是不是进水了？谁搞阴谋诡计，谁自己心里清楚。绵绵，你又怎么招他了？没有啊，我昨天连他的面都没有见过。绵绵说的肯定不是我啊。哎，你脑子是不是也进水了？说话听声，锣鼓听音儿，你真没听出来？说我吗？如果我有什么地方做的不对，你就告诉我好吗？甜甜，你戏演的不错嘛。演戏？我怎么演戏了？你还记得吗？就在前两天晚上，你跟我说，
我们应该坦诚相待，没错吧？没错啊。那好，我问你，单独和林州去游乐场玩是什么意思？学校那么多男生，你偏偏就着他去，司马昭之心，路人皆知。你还笑？你笑什么？笑我太小，笑我没有权利指责你。你错了，像你这种喜欢偷偷摸摸，喜欢在别人背后做小动作的人，是最可恶的。绵绵，我现在不想跟你解释什么，我只是想用事实来证明。你看看，你看看啊，写的什么？不认真啊，极其不认真，不行啊，回去后给我重写几遍。哎，问你啊，你昨天为什么去游乐场啊？我是和林州师哥一起去的。不错嘛，你勾引不了我就去勾引我哥了是不是啊？唐天天，还真挺厉害的你。你如果以为勾引上了我哥就可以赖账不还钱的话，那你就大错特错了。我哥管不了我，谁也管不了我。唐天天，我是看你可怜才把钱借给你，才跟你签这个所谓的出租协议。好了，我现在算是倒霉透了，债主每天追着我还钱，你说怎么办？4万块钱不是一个小数目。那你看这样行不行？我去找你朋友的母亲，告诉他钱是我借的，然后由我来慢慢还。你以为你谁啊？哦，你说解决就解决，别人又不认识你，到头来还不是我来还钱。你为什么非要管这个闲事呢？我看高小小也不见得领你情。我真纳闷，现在这个社会还有像你这样的人，又蠢又傻，还自以为自己很高尚。你不要跟我说这些大道理，我并不后悔帮助高小小，而且我帮他也不是为了要领他的情。那你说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啊？还能怎么办？只有一条路，伸手问家里要呗。不过我爸也不会很爽气给我钱，那只有演一出戏来骗我妈了。总之啊，你这辈子算是欠我了啊。这演戏怎么演戏啊？哎，天底下哪有父母不疼爱自己孩子的，反正你配合我就行了啊。我妈怎么那么快就来了？哎，过来，我先躺被窝睡啊，就交给你了。机灵点啊，机灵点。你是汤伯母吧？快请进，我来帮你拿。科尔明天要考试，他也不回家，只好我来看他了。姑娘，你是？伯母，我叫唐天天，我是。我是。怎么？不好说。妈带你去看医生。不行了妈，我都发高烧了，头好痛。开始吃药了吗？不知道。哎妈，我是昨天晚上发高烧的，我烧得连车都开不动了，只好打120了。妈，你怎么一点都不关心我？哎，到外面等着我，我妈有事要说。快点儿。哦。
他是你朋友的朋友，他在这儿干什么？他也不是我什么朋友了，只是我请来钟点工帮我打扫房间的。妈，您别打岔啊。哦，您看到我身边就这样无动于衷啊？可儿，妈有个偏方，保证能治你的病。嗯？妈，您怎么知道我是装病的？我还觉得我装得很像呢。你以为妈老糊涂了？这一招你已经使过好多次了。嗯，要记住啊，明天一定要考好，否则你爸的脾气你是知道的。我跟你说，你既然喜欢那个软绵绵，以后就不要跟女孩子搅在一块儿了。你呀，怎么始终长不大呢？妈，你放心，我什么时候在这方面闯过祸了？虽然我和很多女孩子来往，但都是她们追我啊。再说这也是以前的事了，早就过眼云烟了。妈，我现在对感情啊可是很认真的。是吗？嗯。妈，你最近好吗？好呀。妈，你找我啊？妈知道你最近很想去参加莫斯科的小提琴比赛，可练琴也要注意身体啊。我知道，妈。妈不指望你将来拉琴挣大钱。妈，我学小提琴是为了艺术，不是为了赚钱。好，好，好，是为了艺术。哦，对了。妈妈给你买的生日礼物还没给你呢，是不是你喜欢那条项链？来，我给你戴上。